你有没有发现，真正让人羡慕的人，不一定是最有钱的人，而是那种即使一个人站着，也不慌不乱不讨好，不急着证明自己的人。韦特塔罗牌里的钱币9讲的就是这种力量。这张牌一眼看过去很美，也很安静。画面中有一位穿着华丽长袍的女子站在葡萄园里，她的衣服宽大柔软，上面有花纹，象征她不是刚刚才得到成果，而是已经把生活过成一种品味。她的身边有9枚钱币排列在葡萄树之间，这些钱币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礼物，而像是她多年经营、累积、耕耘后长出来的果实。所以钱币9不是单纯的有钱，也不是突然中奖的幸运，它真正代表的是你终于靠自己的能力建立起一个能让自己安心的世界。你看他站在花园里，周围不是荒地，而是成熟的葡萄园。葡萄象征丰收、享受、成果与生命的甜美，但葡萄不会一天长成，花园也不会自己维持。这提醒我们，人生里真正稳定的富足，往往不是靠一次爆发，而是靠长期的自律、选择与累积。很多人看到钱币9，只想到财富自由，但这张牌更深的主题其实是独立后的优雅。一个人最珍贵的状态，不是什么都不需要，而是你不再因为缺乏安全感，就随便抓住不适合的人、不适合的工作、不适合的关系。你可以享受陪伴，但你不害怕独处。你可以接受帮助，但你不把人生全部交给别人负责。牌中的女子手上停着一只猎鹰，猎鹰代表训练过的本能、被控制的欲望、精准的眼光。这非常重要，因为真正的自由不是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而是你有能力管理自己。你知道什么机会值得追，什么诱惑应该放下，什么关系可以靠近，什么人只会消耗你。你不是没有欲望，而是你已经学会让欲望为你服务，而不是被欲望牵着走。他的另一只手轻轻放在钱币上，这个动作很微妙，它不是紧紧抓住，也不是炫耀给别人看，而是一种安定的确认。这是我努力得来的，我知道它的价值，也知道我不需要到处证明。这就是钱币9最迷人的地方，它不是高调的成功，而是内在很稳的底气。如果你现在问的是工作，钱币9提醒你，不要只追求短期掌声，而要培养真正可以带走的能力。职场上最可靠的安全感，不是主管永远喜欢你，不是公司永远照顾你，而是你有专业、有作品、有判断力，就算环境改变，你也有重新站起来的本钱。现在适合累积技术、整理资源、建立个人品牌，不要把自己的价值完全绑在某个位置上。如果你问的是金钱，这张牌提醒你，富足不是只看收入，而是看你能不能管理生活。赚得多但花得乱，心还是不安；收入普通但懂得规划、储蓄、投资、控制欲望，人生反而越走越稳。钱币9不是叫你吝啬，而是提醒你，享受生活可以，但不要用消费填补空洞。真正的精致是你买得起也放得下。如果你问的是感情，钱币9常常在提醒你，先成为一个完整的人，再进入关系。很多人不是因为爱而在一起，而是因为孤单、恐惧、依赖，害怕自己不被选择。可是当你越需要别人拯救你，你越容易在关系里失去尊严。钱币9告诉你，好的爱情不是把你从贫瘠人生里救出来，而是两个都有自己花园的人，愿意彼此分享风景。如果你正在单身，这张牌不是坏牌，它反而在说，你正在学习把自己照顾好。不要因为身边的人都成双成对，就急着降低标准。你要问的不是为什么还没有人爱我，而是我现在的生活是否已经让我自己也想靠近。当你把自己的人生经营得稳定、清醒、有质感，你吸引来的人也会不同。如果你现在感到孤单，钱币9也提醒你，不要把独立误解成孤立。台中的女子虽然一个人站着，但她不是被遗弃，而是拥有自己的领地。真正的成熟，是你知道什么时候要独处，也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打开心门。不要因为过去受过伤，就把所有人挡在外面，也不要因为害怕寂寞，
就让任何人都进入你的花园。如果你遇到瓶颈，这张牌给你的建议是，回头检查你的生活系统，你的时间花在哪里，你的钱流向哪里，你的情绪被谁牵动，你的能力有没有持续成长。钱币9的丰盛不是偶然，它来自一个人愿意长期管理自己。当生活混乱时，不要急着求结果，先把秩序找回来，成果自然会慢慢长出来。但钱币9也有阴影，它可能提醒你太习惯一个人承担，太害怕依赖别人，甚至把我不需要任何人当成盔甲。表面上看起来很强，其实心里不甘示弱。这时候你要小心，真正的独立不是拒绝所有亲密，而是即使可以一个人过得好，也愿意在值得的人面前放下防备。所以钱币9最核心的一句话是，你要把人生经营到，不是为了被谁选择，而是你有能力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当这张牌出现，它在问你，你现在的努力正在种出自己的花园，还是在替别人的人生打工？你追求的富足是让你更自由，还是让你更焦虑？你所谓的独立是来自真正的稳定，还是来自不敢信任？钱币9不是叫你远离世界，而是提醒你先把自己站稳。当你有能力照顾自己，你就不会在感情里卑微；当你有能力创造价值，你就不会在工作里任人摆布；当你有能力管理欲望，你就不会被金钱和诱惑控制。最后请记住，真正的富足不只是银行里有多少钱，而是你能不能用自己的双手打造一个让心安住的地方。钱币9告诉我们，人生最好的状态不是炫耀成功，而是安静的知道，我走到今天不是靠运气，而是靠我一步一步把自己活出来。如果你最近也正在努力建立自己的生活、财务、感情或内在安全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现在最想种下的是哪一种人生果实？是稳定的工作、自由的财富、成熟的感情，还是一个不再委屈自己的你？